为了让刘翔更好地进行脚伤恢复治疗，原本在北京进行冬训的国家田径集训队破例将110米栏项目放在上海新庄基地进行。除了原本就驻扎在新庄的刘翔和谢文骏以外，史东鹏、纪伟和尹静都随同教练来到上海备战伦敦奥运会。两个星期前，备战伦敦奥运会的国家田径集训队在北京宣布成立。9个项目集训队中，只有110米栏项目是在北京之外的上海新庄基地进行。除了原本就驻扎在新庄的刘翔和谢文骏之外，史东鹏、纪伟和尹静都随同教练来到了上海。五位年龄相近的队友不仅在训练中相互鼓励，还在枯燥的日常生活中彼此作伴。主要是大家有个很好的训练气氛，然后国家队在这里集合啊，然后大家一起训练，比较有说有笑吧，反正挺开心的。大家在一起很开心啊，刚才我们聊天也不像是外人说什么刘翔啊什么奥啊，其实我觉得我们在一块聊天很开心的，倒是很好，很融洽。新年伊始，110米栏的全家福展现了目前国内该项目的整体实力，也开始了集体迈向伦敦奥运会的脚步了。